好，那我们来看看今天我们学习的内容是什么呢？今天我们学习的是圆的第一讲。在讲这个时候呀，老师刚才给大家提到了一个人，叫田小花，是吧？老师呢要跟他聊聊，跟大家聊聊他的那些事儿。就最近呀，他有点胖，就大家能看出来，他的这个身上主要是由一个同样的元素组成的，就是什么呢？你看眼睛。特别圆，脸更圆，腰更圆，是这样的吧？哎，所以它的所有的因素都是由圆组成的。那到底什么是圆呢？那让我们来，今天就来认识它一下。先看一下今天我们学习的主要内容，今日要闻。今天我们主要学习两块内容，第一个呢就是圆的认知，第二个呢就是圆里非常重要的一部分，叫圆的周长。在圆的认知这块呢，我们又分为四个重点内容，有认识圆，接着要绘画圆，接着呢，我们要了解圆的三要素，最后根据这些要素，我们要找到圆的特征。那这块也是我们考试中的重点考点。好，那接着我们就来认识一下圆。那同学们，大家知不知道，就这个圆，在学习圆的时候，我们一定会联想到之前我们学过的一些内容。首先，圆属于什么呢？属于图形，是这样的吧？那我们之前学过哪些图形？记不记得？有正方长方形、形、正方形、三角三角形、形、平行四边形，还有梯心形、形。哎，对的。让我们来看看它们。然后呢，我们会发现，在这些图形中呀，好像，它们长得都挺像，但是呢，又有一些区别。是这样的吧？是啊。它们最大的区别在哪？或者我们看一看，如果是你的话，你觉得哪个更特殊呢？我就觉得三角形特别特殊，三个边儿嘛。圆很为什特么圆殊，特殊？因为圆都没边儿，是这样的吧？是啊，哎，所以圆呢，今天就是我们要学习的最重要的一个内容。它跟之前我们学的最大的区别就是，之前我们学习的这些图形都是用线段组成的。封闭图形，而圆是用曲线组成的封闭图形。好，说到这，老师稍微给大家强调一下，为什么是线段？有一个线跟它差不多，叫什么呢？很多同学都会误以为它叫用直线组成的封闭图形。那直线跟线段最大的区别记不记得？直线应该是没无有线端点，的，没有端点，说的特别好。线段呢，应该是有线的。有有端端点，点。如果用一个无限的线去画的话，就画不出来。所以这块老师给大家强调一下啊，一定是用线段组成的。那我们再复习一下，圆是什么呢？圆就是用曲曲线线，组成的封封闭闭图图形，形。它没有端点。好了啊，那今天我们学习的圆呢，是我们小学阶段学习的最后一个平面图形。老师说了平面，那说明我们后面还有一些内容要学习，比如说像我们以后可能还会学习圆柱。还有圆锥，那它跟我们刚才说的平面有最根本的区别在于什么呢？它应该是立立体体的，的。哎，说的特别好啊！好了，那接下来我们看看生活中到底有哪些圆呢？你看，这些都是，是吧？这个是什么？象棋对，的象棋，这个是叫车吗？车，哎，所以说特别好，叫车啊。然后这个是钱，是吧？这个是表，然后这个是光盘，这个是。车车轱辘，其轮。实还有好多好多，比如说像老师那个 iPhone 那个手机的那个功能键那个按钮也是，是这样的吧？是哎，你呀。发现等等等等全都是。那为什么生活中会有这么多圆呢？因为圆特别的，好看，哎，非常好，它漂亮。你看有圆形的就很和谐，是不是？然是后第啊，二个呢，它比如说为什么车轱辘要用圆的呢？因为会它转，哎它可以转，是这样的吧？那这块老师要提出一个问题，车轱辘一定是圆的吗？它能不能是三角形的？待会儿我们就讲到了啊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说到这儿，老师呀，以前有一个特别漂亮的一个工具，就是一个圆形的，然后上面有好多的点，然后呢，你可以把这个笔呀杵在每一个点儿上，你杵在哪儿都没关系。比如说你杵在这个点儿，你就绕着它画，你能画出特别漂亮的图形来。你看这个，接下来这几个就是老师用那个画出来的，你看很漂亮。但我们会发现，其实它都是由一个基本图形组成的，是什么呢？圆，哎，对的，你看这个好多个圆，是吧？是这个呀，中间有圆，这是圆的一部分，这也是四个圆组成的。那到底这个图是怎么画？如果没有那个特神奇的尺子，给你其他的工具，你能不能画出来呢？
那接着进入我们第二个环节，圆的画法。好，我们想想啊，如果现在我们没有那个神奇的尺子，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画这个圆呢？嗯嗯，比如说可以拿根线画。哎，对，有同学说我们可不可以这样，就我这个手放在这儿，然后这块套一根线，然后这边肯定还得有一个笔吧，不然画不上嘛。哎，绕一圈这就是圆，说的特别好。还有呢，嗯，比如说像有一个特别好的工具，大家肯定圆规也可以画圆，对不对？嗯，比如说还可以什么呢，还可以用，你看啊，首先尺子能，这个直尺能不能画圆？不能。对，直尺只能画刚才老师说的用线段组成的图形，对吧？对。但是如果这个尺子怎么样，它就能画圆了。嗯。那如果是，就能弯就可以了，是这样的吗？对。那我们生活中有没有这样的尺子呢？有，像什么皮尺是这样的吧？嗯。这些都是画圆的方法。所以呢，我们把画圆的方法分为三类。第一类叫用实物画圆，你看这刚才我们还真没提到，比如说你可以用个盘子啊，用个杯子，圆的东西你可以画一个圆，是这样的吧？是啊。哎，我们一定要学会用数学中的问题呢解决生活中的一些啊。你看有实物画图法，这个刚才我们提到了叫细绳画图法，还有第三个刚才说了用工具去画这个图。那到底这个每一个画出这个圆大概什么样呢？你看，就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吧？嗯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就进入到我们今天学习的第三个环节，叫圆的三要素。在讲三要素的时候呢，其实就是非常简单，用一些比较常见的一些字母去表示圆中的一些重要的部分，让大家写的时候呢，就不用写那么多的汉字，就更简练。第一个呢，我们要介绍的就是这个圆心。刚才说这个圆心一般来说是怎么出来的呢？嗯，一个固定的点。对，比如说刚才我们用手指的那个点就是这样的吧？是。还有比如说刚才我们用那个这个圆规的时候，在这儿会扎一个眼，这个就叫圆心，说的特别好。所以呢，我们圆心经常用字母 O 去表示它。还有第二个部分，我们会发现在画线的时候呢，我们是这样去画的，是这样的吗？是。我发现圆心呀，到圆上的每一个点的距离都应该是相等的，那我们管这个相等的距离就给它起一个名字叫半径，说的特别好。那你看这个就是，那这时候老师提问题啊，半径只有一条吗？应该有，是很多条。非常好，说的更精准一点叫无数条，用小而去表示。